新英雄重置，新英雄重置，这只英雄绝对是未来超神角，有大就无敌，大招能边走边放之外，还给你护盾，给你护盾之外，还能把对手给冰冻，这就是全新重置过后的貂蝉，也是传说对决在未来我最期待改版的英雄之一哦。在体验伺服器的貂蝉大绝招边走边放，还能冰冻把安格列冰在天上，在天之灵哦，直接给秒杀掉。全新的貂蝉有没有超级好玩的呢？转进菲尼克塔也，我是布布恰恰，大家好，今天呢，我们来介绍的是全新的貂蝉哦，这不是超炫之战哦，而是体验伺服器的貂蝉正在测试当中哦。这次貂蝉呢，所有的技能都做了重新的修改，尤其是这一次的大绝招，可以说是貂蝉的全新火力大升级，保证今天这集非常精彩，而且你一定会非常喜欢哦。我们会针对貂蝉改动之后的出装魔王奥义做一个全新的讨论。当然，如果你对这一次先行伺服器的貂蝉有什么想要建议官方的，也欢迎在下方踊跃讨论哦。如果我觉得你的观点不错的话，我会帮你分享给官方哦。我们先从被动技能开始介绍吧。貂蝉的被动技能移除了免控制的护盾，大家先不要紧张，等等会补回来。那冰冻造成的额外增伤效果，从二技能移动到角色被动，和角色的等级是有关系的，等级越高，你会造成的伤害是会越高的。接着呢，就是一技能，这次我觉得非常有感的地方是貂蝉的洗兵速度变快了。一技能现在对于非英雄的单位伤害增加了 30%， 也就是说呢，你两级的时候光二一技能就可以把兵线打到快秒杀，补一两个普攻就可以快速的去跑线哦。二技能的凝霜术呢，也就是可以把对手冰在原地，不要不要不要的这个技能哦，现在没有办法储存了，变成一次性的技能，也就是说你用完就是等待下一次的冷却时间哦。那冷却时间呢，也从现在正式伺服器版本的11秒点满9秒之后，现在变成9秒点满8秒哦。再来就是这一次我觉得真的超级世界霹雳无敌猛，会让你完全不想开学的大绝招哦。这一次的貂蝉的大绝招移除了护甲增加的效果，那开启的时候呢，你会获得抵挡一次的控制效果，也就是说你的被动技能移动到了你的大绝招去。从光是这样子的改动，你就可以感受到，等于说貂蝉以后在前期跑线的时候要注意一下，因为你已经没有被动技能的护盾哦，改去大绝招开启的时候获得。那你在施法的期间呢，你是可以大招边走边放哦，在前面的镜头你也可以看到，而且呢，大绝招开启的瞬间，你还同时可以施放一二技能。那更猛的地方来咯，如果敌人受到伤害六次会被冰冻 0.75 秒，这就是前面或是这一场安格列直接被我冻的原地不要不要的原因哦。那伤害呢也有稍微的削弱，现在变成了250加上每级加75加上 75% 的魔法伤害，我真的觉得这次貂蝉玩起来变得非常棒，变得非常依赖他的大绝招，所以在魔文这次我也做了调整哦。如果你是目前在正式伺服器熟悉貂蝉的玩家，目前的貂蝉玩法大概就是蹲在草丛哦，蹲到然后你技能动到直接把对手给秒杀哦，比较处于一个被动开战的效果。要主动的话，以现在大家都是高手状态，要冰到人真的是比较困难一点。再来就是目前正式伺服器貂蝉，你可以看到几乎都是带着万钧圣雷嘛。那因为现在新版的貂蝉大绝招，你技能放越多次，你看把对手冰在原地，而且这个冰冻它其实是，喂，这个蝙蝠侠，你不给我刷一下，直接从我屁股开刀开下去，我又没有痔疮，还有屁股喷血哦。因为技能组合的调整呢，所以现在这种新版的貂蝉，我觉得比较适合带上恶魔觉醒，再加上圣珠，这个一定要带出来，因为貂蝉的大绝招。你有越多次你大绝招直接开起来哦，哇，这个让对手很多近战英雄的压力是非常大，你开起来就会有个被动的护盾。但是因为这一场我没办法给你看到一个地方是他的大绝招好像是可以被控制住，但是能不能打断到时候正式伺服器我们再测试，因为目前都是先行伺服器在测试的版本，那未来还不一定会搬上正式伺服器。那你觉得全新的貂蝉的技能模组怎么样呢？也欢迎在下方留言跟我分享哦。我划起来，那我们直接开启大绝招，你可以看到
冷冻了，把罗直接冻在原地，不要动。哇，这个大绝招的冷冻是 0.75 秒，而且是范围内的敌人都适用你的技能哦。也就是说，你大绝招开动，然后一技能嘛，二技能普攻，哇，再敲一下，直接冷冻在原地，好好玩的一只英雄，变得有点超无脑、超简单哦。但是不知道面对目前正式伺服器的一堆强势英雄，可能像是莉莉安啊，像是图伦之类的，感觉还是非常的难打。但是在会战当中，我是觉得比以前已经好用非常多了。你们知道貂蝉的弱点是什么吗？就是面对那种哇好多位移的英雄哦，你的二技能动不到，一技能也可能会放不到，就是一技能不断的练万钧圣雷在消耗，这就是目前正式伺服器貂蝉在玩的东西哦。你可以看到西满我直接哇把对手给撸过去哦。那最近由于我生了一场大病，在昨天的影片大家也可以听到，很明显我讲话速度有点变慢，而且现在咬字还是每一句话都非常的痛哦。我最近对人生有点新的体悟，想要跟大家分享，就是有爱你的人真的非常重要，不管是你的父母、兄弟姐妹，你只要在曾经感冒，他愿意帮你买一份晚餐，真的是会感动到让人流泪。像我最近生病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我真的吃错东西了。我那时候查一下喉咙发炎到底可以吃什么东西，然后网络就推荐啊，吃什么可以吃布丁啊，可以吃香蕉啊，喝个牛奶优酪乳之类，结果我三餐都吃这个，就把我身体越吃越坏。感冒最无脑的方式啊，就是狂吃粥狂喝水，水就是一直灌下去，最无脑就对了。然后我把身体吃坏，然后我老婆就带我去全联买晚餐，然后我就看着他很焦急，走在我前面买菜，然后回家帮我煮饭。我真的在全联在排队路上，我当场直接哭出来。你知道那种，就是有人照顾你那种无偿，也不是说无偿，就是哎，不知道怎么讲，就是有人照顾你这种真正的爱。我真的在全联在结账路上感动出来。然后我老婆说，在外面不要乱哭之类的，我在家也是一直哭，一直很感谢他。就是这几天我感冒真的超级不舒服，我这次真的很严重。除了感冒之外，就像是对面的安格烈一样，我长期就是躺在床上，然后喝水喉咙也会痛，吃饭喉咙也会痛，就所有东西你都要放到很冷很冷你吃才会吃得下去。我真的太辛苦了，大家真的要注意一下自己的身体健康哦。好，那这边讲了一下人生的体悟之后呢，我们继续体验一下新的貂蝉哦。就是游戏要玩啦，你的人生要顾，要对你爱的人好一点哦。其实你现在想一想，有时候小时候的时候，父母在你发烧的时候帮你做一碗粥，帮你买饭，那真的都是爱的表现。可能你们现在还感受不出来哦，等你们可能再大一点就会有新的体悟哦。好，在这边非常感谢我的老婆，虽然她平常凶凶的又有点可怕哦。好，那我们这边哇，这个罗也太会滑了吧，我完全没有人可以控制得住。屁股烧起来，屁股烧起来，先不要。好了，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了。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欢迎对影片按下喜欢，拜拜喽，各位，我们明天见喽。